杆子要断了，快站起来，用双手溜！到底是什么鱼？贵，大运河的这个水泥平台是越来越热闹。前2天我们在这边钓的扁鱼是又大又多，嘿嘿，今天有这么多钓鱼了，我们下去看看到底是什么个情况。看样子钓的不错呢，你看都下货了。这个可以啊，我吃这个的，我吃。妈的命，这个有2斤足的2斤重的柳叶扁，激不激动？你有什么想法？很刺激吧？这个平台钓友是蛮多的啊，我们往西边去一点，去找个位置去试一下。就知道钓鱼。医生说你天天钓，右臂网球者要休息半个月呢。右胳膊疼，今天用左手臂来钓。来，拿上装备，来去试一下。看看这个大风大浪，这一段也没人钓，不懂能不能上鱼呢？鱼竿就用911RS5米4的，拿在手里还是非常轻的。民间艺人 AK 系列2.5克，非常适合做钓这种大河面。野钓扁鱼，我们来做一个深水炸弹，嘿嘿，也是我的秘密武器。饵料开的这样软柔一点，拉2个大饵，窝子打完不要等，立即开钓。我去！妈的命了，大扁鱼，太刺激了！继续，喂，来！深水炸弹估计发窝了，已经开始连杆了。我去，准备喝水的。夏季的天就像小孩子似的，说变就变。看看这个大鱼，哎，姐你好。大弯钩，雨过天晴，继续狂拉。来，我们看看今天的渔获。偷偷的告诉你们3个野钓扁鱼爆货的小绝招。第一，鱼竿长度的选择。钓鱼多的时候，比如大家都用6米3、7米2，你用5米4肯定不行的，因为扁是群居鱼类，都打到前面去了。第二，钓扁鱼一定要打窝，重要的是说3遍。第3招，如果遇到突然涨潮，水流变快，我们可以扎边钓，也就是说靠近一点，可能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